这样就很多了，买2个颜色。还有这个太太没有买过啊。这个颜色 ，Q 的颜色。好了，这个颜色。有个太太也有，我买给太太2个，黄色不是好看吗？看，是不是？这个好不好？是这个，没有小一点。太太喜欢哪里？哦，这个比较亮，这个比较亮。Dapur juga sembayangan ya. Apa dan di sini? 台湾人很好，对老人家很好。Nyonya aku tak kasih warna coklat endingnya teman-teman. Terus yang batik capnya warna ungu. Thầy tapi à? Oh. Sama biru teman-teman, soalnya nyonya aku enggak punya. Aku merekomendasikan warna ini loh, nyonya aku mau ini enggak ya? Orang pakai kuning itu cantik loh teman-teman. Menurut saya yang pakai kuning tuh cantik. Ini tuh batik cap ya teman-teman. Ini aku ngambilnya tuh semua sama, semua cap. Punya tuh kayak gosong-gosong. Ini mau tak kasih. Ada有什么颜色？太太的洋装都一大堆，对对，我买给太太2个而已。这个裤子跟衣服3件，这样比较好穿，对对。裤子跟衣服。这个我买另外的颜色，因为全部都粉红色，对对。这个1个颜色。这样就很多了，买2个颜色。还有这个太太没有买过啊。这个颜色 ，Q 的颜色。好了，这个颜色这个颜色可以。有旺旺口味，对对。对呀。这个布没有那个好哎。一样，这个最好的，现在的，等一下洗好了一定好。真的。它是这个什么花是最好的，怎么样？这个最贵的一幕这样了。这个是。一样哦，都是这个蓝色啊。蓝色是第1名。对呀。这个它现在变简单了哈。这个另外的不一样的。没有扣子哎。不是，这个一模不一样，这个有。这个有。看这个也是一样。一样，2个都一样。这样看起来是换衣服了，对不对？没有，我这2件就好了。不是，太太3件，这个都是太太。3件，这个太太洋装是底条什么颜色？太太拿2个颜色。我不要洋装。这个黄色了，太太。洋装那么多。不是啦，这个有个太太也有，我买给太太2个，黄色不是好看吗？看。阿妹都要红色的耶。有，下面有哦。本来我们没办法挑颜色哦，看，都有了，粉红色什么都有了，看。太太黄色好看了，皮肤会干净，是不是？这个好不好？是这个，它的花不一样。这个对太太好漂亮，可以出门戴。真的好看呢。太太有什么颜色？吓死人了！你拿那么多。也不会啦，在家里可以换哦。这个花是这样，不一样的花，一样的黄色。底下洗一洗很漂亮，太太。现在看起来还不漂亮咯，差不多啊。
太太有什么颜色？是这个比较轻一点，这个比较暗一点。没有。太太喜欢哪里？这个对太太的皮肤很漂亮啊。太太都没有黄色诶。这个黄漂亮还是这个黄漂亮？对，太太喜欢哪里？这个比较轻，这个比较暗一点。等一下洗一洗也差不多。这个是，紫色的，这个是蓝色的。怎么回事？一样。这个是紫色的。哦，这个黑色，这个好看的，这个好不好？好不好？好的。这个还有什么颜色？好的啦。哎，太太两个，我买两个。太太有红色、粉红色、蓝色、绿色要不要？很像椰子。这个粉红色比较亮。啊，你不是也给阿玲买大件的吗？也是这个阿玲过了，这个是算很大，怎么样？阿玲不过，我这么大这样哎，这么大这样哎，这个很舒服。还有什么颜色？红色啊，太太喜欢红色吗？这个颜色也还没有，太太没有这个颜色看。橘红色的。这个有诶，一大堆是都是个颜色诶。不要这个颜色啊，比较好看哦。它两个比较不一样的。是这个，是这个，这个都一大堆。这个我有吗？有啊，粉红色都有啊。那太太挑这个的。太太不一样的花哦。哎呀，我这个花。在哪里花？这个花。看一下。好了，这个花好了。洗一洗以后可以穿。哦。它有3个啦，1、2、3，这个有几个？都一样3个。我3个。哦，这个好看，太太，看。对呀。比较好亮。这个最贵的，这个最贵的，以前那个不是这么贵，这个看。等一下洗一洗最漂亮了。这个在台湾买不到，为什么台湾人不要卖这个东西？在台湾买，太太要不要卖？来是这样。1200，1200。卖1件1200。那我们如果要赚钱呢？不是啦，3件1200，我们要赚钱。 3件1200，一定有人买。一个400块哦，3件1200，不是刚刚好吗？这样不好赚。那有什么吗？要赚多一点。来，一件500块。看，一件500块。有人要吗？ 3件1500。有人要吗？我们带去那个台中去卖。有人要吗？台中哦，我有那个摊啊，舅妈有那个卖猪肉的摊子，放下去。录，这个有没有小一点？太太喜欢哪里？哦，这个比较亮，这个比较亮。哦，这一件大件的。是有大吗？啊？不一样吗？看看，试看看。不一样啊，这件小啊。来，太太起来弄看看，我们给他弄。一样不一样？他说都一样，一个好吗？不一样。一样，我们的感觉而已。它的高怎么样？它的高一样不一样？一样。对呀。觉得看起来这件好像比较瘦。但是这个比较亮，太太喜欢比较亮，是比较暗，是这样而已了。这个好亮，但是也是差不多。有哪里？有可能会等一下玩的哎，不要吗？太大。不会。不会吗？他喜欢打在家里。太太有这个，是有这个，这个比较不会太红了，对不对？这个出门啊。明天洗头的时候带去那边，对不对？明天哦，我要拜拜，很忙的啦。哎呀，拜好了，太太不是说要洗头，头发就有累累这样，不是要洗。วันรู้ไอ้3件，阿妹啊3件，黑你太太3件，对对。我们不会挑颜色，这个看。这个有12件在吗？有啊。你算算看看有没有12件。一个人3件嘛，4个人12件。有啊，这个我要送给印尼老板的，我要送印尼的老板一个黄色。你看一下，看看这边有没有12件呢？有，全部12件。
全部15个了，有可能。你再算12件，你如果要3件3件的，他们要分15个，15个，这个15个，这边有15个，真的，谁在算？问我了，谈。1、2、3、4、5、6、7、8、9、10、11、12，剩4个人呢。好，4个人。Henny 太太、Wan Lu Ai、Amea、Alin 太太12个，这个太太2件，这个ini lawannya，给 ini lawannya，因为他要生小孩呀。这个是小意思。对呀，送这个1件那这样，它可以。可以了啦。他有时候买东西穿这样，这样好看。那么远到这边来，坐飞机对对。OK， 给他是买东西一下再来送。如果我买一下，我送一下，有时候他不要付钱，是这样比较不好。我妈妈也很喜欢这个颜色，我也有买给我妈妈，她喜欢黄色的，穿黄色看起来很凉。好了啦，包起来对对。这个阿玲太太可以穿。让她自己挑。那个 Q 的颜色这边也有，但是太太有1件都够了。够了啦。哎呀，Q的颜色。对呀，旺旺酷对对。天天都粉红色跟红色，这个是蓝色巧克力的颜色。还是看起来还是红色最漂亮。哪里的红色？这个红色漂亮。哎，太太看看哦，太太喜欢你可以吗？不要太多了，好了。不是我粉，我会跟他。不，以前那个都太小。不是啊，以前那个都是红色的。对呀。这个都洋装吗？都洋装哦，我太太买洋装看，好可怕，7000块、4000块。对呀。可以买1000部这个，对不对？来太太买2000块最便宜，1、2、3可以买6000，1、2、3，对，可以买这样，一个礼拜穿，一个礼拜穿，对不对？现在还有写名牌吗？不要了啦。这个我给他分开。这个里面给我洗一洗，对对，洗一洗可以穿。对呀。我这边等于就是3件。3件跟2件5件了。5件呢。对呀，因为太太洋装一大堆哦，太太喜欢穿这个哦，太太喜欢这个最好的是这个，第1名最好是这个，但是他没有这个。但又给他粘2个这个，是代表最好看。对呀，让我没有不用付钱，太太。为什么？我要给太太，因为我感谢太太，太太送给我一大堆东西，什么都看。太太不用付钱，如果太太不用付钱，如果他们不用付钱，我会倒哦。他们不会的。对，我也知道，他们一定要出钱啊，他们很多钱啊。你给他买，他们都很感谢你了。对呀，明天这个送到东方英，对不对？这样太太可以挑哦，太太如果在那边没有办法挑啊，一定他们都会要这个，我要这个。给他剪刀。其实这个很简单。对呀。这个1、2次而已在推迟，等一下以后不会推迟。算好了，1、2、3次而已推迟。以前我们买泰国那个它的布都丢掉了。它的布不是很好，这个布很好，大家有讲啊。泰国那个也贵对对。那个也要几百块啊。对呀。为什么台湾人不要买印尼这个东西对对？那时候印尼没有来啊。不是他在台湾买。没有哎。在都是泰国的。在网络也可以买啊。网络那时候是这几年才在买里面印尼，还是很少看到里面印尼。对呀，在市场也是泰国对对。太太没有穿过这个颜色对对。对。
这个颜色看起来像男生在穿。没有，太太很像我看起来是海山海这样咯。也不是男生的一看，那有可能男生有花花看。有，男生还是有人穿花花。看起来在海边，汪汪灰，对不对？这个颜色也很好看，这个出门可以戴哦，看，它的花漂亮。这件的花色出门可以戴。对呀，它不是很花那个，不是这种花，很多是这种花。对的，对的。这个不一样的，今年怎么变成这个颜色？不是变成这个颜色，太太，它也有红色、粉红色。对呀。但是我们没有办法挑，是这样的。有什么送给我们这样的？对了，我怕他说，就是说啊，把不好的颜色、没有不好卖的颜色拿给你。有可能。对呀。不是这样，太太，因为他也没有办法。他有的快卖，很快都卖掉这样咯。我们没有办法留给我们要什么颜色没有办法。这个是旺旺灰啊。当然有可能太太的衣服全部粉红色。看他又念这个是代表最好的看，最好的第一名，他是这样。对啊，是真正没有假的这样的。是真的啦，不是假的。这个他的话看，其阿嬷穿都好漂亮诶，看不出来这么便宜的东西，是不是？对呀。那有可能大家有问你的衣服多少钱？这个是如果太太穿，大家不相信这便宜的东西，对不对？是不是？你去弄来，我们去台中卖。这样。那个市场，我们一件卖500就好了。赚200块，一件赚200，好不好？要买一大堆这样。这样的好，这个是正常的好吗？有更大的好吗？也有，很像很胖的人那个也有，对不对？有人好胖哦，太太如果要买这个101旁边那个也有，太太买大号这样，要不要买给姐姐那个？这个是正常的，你的妈妈是这样的，差不多。知道啊，可是我们的不能选颜色很不好，因为我们以前的颜色都是比较。对，这个好看不好看？比较亮。好看不好看？对呀。这个太太穿的好亮哎，很像狗茄子。看穿这个也差不多了，看。对，这个2300。看这个可以买一大堆，看这个看好舒服。这件好看啊，很舒服啊。对呀。大丰收了，大丰收是什么意思？就是有收获。Atau明天他们都开心dah kayak tadi. Nyonya langsung tak cuci ya teman-teman. Cuci pakai tangan ya teman-teman. Mohon maaf ya teman-teman, ini sampahnya hari ini libur nggak ada sampah. Ini jadi punya Nyonya langsung tak cuci ya teman-teman, biar besok bisa dipakai kayak gitu. Kira-kira nyaman apa enggak? Punya Ibu Heni itu saudara Nyonya teman-teman. Beliau ada operasi kanker payudara, terus beliau kan pesen 3 ya. Saya bilang, terus telepon mau milih warna apa, kalau misalkan nanti tak cuciin gitu pertamanya biar nggak usah capek-capek kan. Beliau kan juga nyuci pakai tangan kan kurang fangbian, kurang mudah, jadi mau nggak tak cuciin, katanya mau besok tak cuci juga. Hari ini terlalu penuh ya. Bismillah. Nyucinya itu gampang teman-teman, pakai sabun direndam. Saya nggak bikin video ya. Nyonya aku nggak suka bau wangi, pokoknya direndam aja kayak gitu. Ini tuh warna dari, saya milih Nyonya ini bagus banget teman-teman, cerah banget ya. Mohon maaf ya teman-teman, berantakannya seperti ini teman-teman, kehujanan dipakai lagi, kering nanti dijemur lagi, basah nah gitu. Aku nyuci kayak gini tuh sampai warnanya itu kan itu ya teman-teman, ngeluntur ya teman-teman. Cuci sampai 3-4 kali nanti ya normal lagi. Tinggal candal-candalin sini ya. Besok kering, insya Allah. Sekarang tuh cuacanya panas teman-teman, 37 derajat. Jadi pasti kering.
Nyonya aku tuh paling suka itu warna merah. Pokoknya warna yang cerah. Kalau menurut Nyonya warna biru itu laki-laki. Kan kalau gender referral itu kan reveal apa itu? Yang menunjukkan laki-laki perempuan itu kan biru laki-laki. Seperti itu. Kalau video ini gelap, mohon maaf ya teman-teman. Oh, dia itu beda ya. Untuk telepon saudara nih. Mau milih warna apa bingung. Kalau orang sini tuh suka warna cerah ya, kayak pink, kuning, jeruk gitu, orange. Hei, 黄色跟伽马颜色。对呀，伽马颜色好漂亮。Seperti komplit ya. Wow, 舒服在这里，我来在这洗碗，没有人来在这。啊？等一下，他说等一下。哎，阿仔来，好，咱来仔，好。阿多来，来，来呀。